1集。从前从前，在寒冷的南极，一只小企鹅出生了，它叫做小白。小白的妈妈告诉他，传说南极以外的世界有树木，有整片翠绿的青草，还有美丽的花海，以及各种不同的动物。但这些景色在南极是看不到的，所以小白从小就对外面的世界充满了好奇，他想要看看除了南极之外还有什么样的景色。有一天，小白决定出发了，他告别了父母和朋友，踏上了环游世界的旅程。小白一路上遇到许多困难，但勇敢地克服了冰冷的海水，爬过了高耸的山峰。从今天起，小白将踏上他的旅程，他将会认识全世界的动物，看看全世界的景色。接着，让我们跟着小白一起进入环游世界的旅程。晚安了，小宝贝。希望你的梦中会出现许多可爱的企鹅，在你的梦里你将会看到世界的奇妙与美好。